友，大口一個，最怕因口多隨便亂噏嘢。我決定晚晚食話梅和食蔗，唱卡拉 OK 唔想多講嘢，收起個口可免犯差錯。每人有大仔一对，最怕假消息当咗真的听。我决定朝朝听如来佛经，晚晚听 CD， 从此不打听。塞起对耳仔，可免犯差错。有大眼睛一对，最怕睇得多仲加谷鬼气。我决定天天睇小说和大戏，晚晚打 TV game， 烦恼不睡记。